老板，我要一份冰糖烤梨。哎，好嘞。这个梨是怎么烤的？这个梨啊，这个梨是首先先小火先慢炖，慢炖了。对，慢炖。不是烤的吗？怎么是炖的？首先呢，先把梨呢先软化，梨打到很软糯的程度啊，然后再进烤箱呢，然后高温再烘烤一下。老板，你是东北人吧？对，我是黑龙江人。那这个是那里的特色吗？对，这是我们北方小吃。基础备的是12，就是你加1元钱，这些料都可以加。你加山楂，这个山楂，这是陈皮，你加个百合。然后莲子，还有推荐吗，老板？桂圆喜欢吃吗？试一下吧。然后呢，这是葡萄干。好，烤一点点就好。然后高温再烘烤一下。还要烤？对，还要烤3分钟。看吧，经过高温烤制以后呢，这些刚才所添加这些食材和梨汁已经充分的融合了，满满的一大杯，都非常营养。这是2颗梨啊。谢谢老板。